因为惯着夫性而存活，活在丈夫的价值半径里，再刨一份优越感聚在一起炫耀比较，真的是越光鲜越可悲。我叫顾佳，后会无期。三十而已正在热播中，李友友可谓是高级茶艺师，他和李可一个是黄金段位，一个是青铜段位，两人根本不在一个层次上。他撩拨徐焕山的手段可谓十分高明，像是舔冰激凌发错自拍的手段层出不穷。徐焕山因为脂肪肝被顾佳要求不能吃晚饭，他历经千辛万苦才慢慢养成这个习惯，但林有友却偏要徐焕山为了他而破戒。我的天哪，徐焕山的内心也埋下了反抗顾佳的种子。林有友还有一招绝杀，就是微笑，他总是在各种场合表露出自己的笑容，让徐焕山能够暂时摆脱掉生活的压力，感受一把来自青春的活力。徐焕山一直没有放弃自己的设计梦想，因为不被人赏识，他有些郁郁不得志的苦闷，林有友的出现正好填补了他精神上的空缺。徐焕山沉迷于林有友带给他的新鲜感，享受着林有友对他的崇拜之情，他总是在追求两全其美，可现实往往不能得偿所愿。有网友剧透，顾佳把林有友请到家中做客，直接揭穿他的身份，徐焕山顿时慌了，相信之后的剧情会像很多人说的那样，离开了顾佳，徐焕山什么也不是，但离开了徐焕山，顾佳依然是最好的自己，你们觉得呢？你不是说最喜欢的运动就是踢足球？年纪大了，老胳膊老腿的，不想踢了。是不想踢了还是不敢踢了？我答应我老婆不再踢球了，受伤了容易影响工作，生病了容易传染我儿子。像不像你？憋得气。